好，我是兰子。今天我想问大家一个问题啊，你们觉得宠物干粮到底是不是垃圾食品？教大家一个最简单判断食物健不健康的办法，那就是看它上不上得了人类的饭桌，人类会不会拿它当主食。咱们拿肉类来说，熟牛肉肯定是健康食品，但牛肉干它就不是。我不管你的配料表有多干净，添加了多少种营养，事实就是哪怕是拿牛肉当饭吃的内蒙人，他也不会拿牛肉干当饭吃。那它为什么不能上饭桌呢？难道是营养价值和健康价值太高了吗？答案肯定是相反的，因为零食可有可无，但主食万分重要，所以最好最健康的食物，人类一定是拿来当主食的。而国家饲养的保护动物，比如狮子、老虎、豹子、狼，更是不允许碰干硬的肉类，哪怕当做零食都不允许。还有一件事往往被我们忽略了，那就是所有的猫科动物、犬科动物在自然界中根本吃不到又干又硬的食物啊，它们的食物都是又软又有水分的，比如小动物的肉，你也可以理解为猫狗的肠胃消化系统天生是用来消化软食而不是硬食的，所以如果它天天摄入大量又干又硬的食物的话，它的肠胃消化系统健康问题就是首先要考虑的问题了。所以在明白这些以后，我就开始了我7年熟自制的生涯。但熟自制真的很难普及啊，首先你需要时间吧，现在大家有多忙，压力有多大，不用我多说，很多人连给自己做饭的时间都没有，更别提给猫狗做饭了。所以当年我直接雇了个阿姨给猫狗做饭，一做就是7年。先不说人工成本高的离谱，关键是你平时带宠物外出也根本很难携带。第3点，熟自制特别考验营养搭配，网上你随便一搜就是吃主人熟自制吃出毛病的各类猫狗，可网上那么多的熟自制菜谱，到底谁家的才是最科学的呢？答案是别看配方，看结果。咱们国家规定，宠物食品只有检测结果完全符合国家全价猫狗粮的各项营养规定，才能作为主食，所以熟自制也必须要检测，你才知道它是否真的营养均衡。我关注的熟自制宠物博主大概也有几十个了，没有一个给熟自制做过检测的。首先检测费它就不便宜，几十项检测下来要几千块的费用，到底有几个人真正会去做呢？所以我在2024年做了一个违背股东的决定，把公司业务从给人做健康肉制品转为了给猫狗做健康的肉主食。我们定下了产品5B 4不3国标的标准，5B 必须瘦肉，必须大颗，必须透明，必须干净，必须新鲜；4不不见碎肉，不见肥肉，不见废料，不见狠活；3国标产品检测标准同时满足3大国标：国家全价猫粮、国家全价犬粮和国家人食熟肉制品产品标准，是真正的人宠同食产品。这是我7年来没在市场找到的产品标准，也是今天每一袋蓝妈妈猫犬原肉餐的产品标准。如果你也想让毛孩子吃得更好，但平时又没有时间做熟自制的话，这款产品一定是你不会后悔的选择。